2018年是全因为你的一年，感恩的确见到很多弟兄姊妹，特别在12月份的收割季中，愿意主动积极去全因，在家聚小组里面分享救恩这个好消息，当中经历福音的大能，叫人认罪悔改，经历神立时的平安和喜乐，愿将一切的荣耀颂赞都归给我们的主。感恩众弟兄姊妹的忠心付出和摆上，2019新的一年，愿意我们继续跟随蒙福，因为有所蒙福而继续跟随。我们将会运送两个20尺的货柜去中东黎凡特两个国家的难民营，将所需的物资送给他们。我们的物资收集日期是下年1月2至13号星期五至星期日的办公时间，收集地点是葵芳复兴教会。捐献之前可以联络 Olivia 告诉她物资的种类和数量，等同工可以提前准备接收。我们需要的物资包括冬天衣物，例如外套、长裤，任何尺码的鞋，家用电器例如雪柜、风扇等，和玩具文具。捐献之前可以留意物资的基本要求和包装方法。除了物资，你都可以奉献金钱将货柜送去黎凡特和支持当地事工。你可以用支票或者银行转账的方式捐献，交给教会或者寄去这个地址。期待同大家一起付出爱心，活出爱。同心齐健康，行出新希望。欲知详情，请参阅宣传海报。跟随蒙福眼镜布已经有啦，10元两块，可到办公室购买。在接下来的大年初一，复兴关爱牧伦中心会去探访葵芳社区的独居或者良老家庭，欢迎弟兄姊妹参加，请向谭健传道报名。今个星期的灵修，我们继续看跟随蒙福路德记21天灵情之旅。早祷会时间是星期一至到星期五早上7点，地下荣耀楼举行。而星期六的 A911 都会以跟随蒙福的主题一起祷告，时间是3点至5点，地下荣耀楼举行。